有人。喂，金峰，金峰你在哪里呢？我到了你发的定位，我怎么看不到你啊，金峰？我出去接你，单车到了是吗？是啊，你快点出来呀、啊！嗯，多少天了才过到来？今天18号了，你不知道高速路上堵车吗？堵车找我几路啊？来来来，这是我从广东带来，那自家领事你喵啊哈，太惨了！说电影话，你说什么话我听不懂。我说这是我自己种的。种的你拿来这里干嘛呢？给我的车就来了。你吃，我不吃那些。拿这人的包。哎呀，我你不送我回去啊？我送你回去，我都没有空啊，我帮我妈拎菜。来，拿刀。我没车回去了。啊？我没车回去了。没车回去找路啊？你送我走回去啊？我也没有空。送我回去啊？嗯，这么可怜，送你去路口那里打车好不好？也可以啊。以后说话要注意的不？知道没有？上车快点！我的妈呀！你小心一点哦，有没有买保险的你哦？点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